七号车底带，老铁们啊，中低杆中立。啊，你准你怕啥的啊？然后这球打三，还是给点小低杆一点啊。那这个局面就不难了啊。这球打四号高杆一推，两颗球的双威二五，就看看二号五号哪个得劲儿呗，是不是？哪个劲儿打哪个，哪个得劲儿？老铁们，这球还是打二，打二好叫五，对不对？这就轻轻一推哈，它就有位了。这台球讲究的啥呀？什么是啥？简单才是最合理，对不对，兄弟们？然后这球的话，咱们第一杆又在啊，叫六号车的底带，沿着库边滑上去，看着啊，看看，你看看这球滑的硬不硬就完了。这六号叫的太细了，然后这球往这儿走，叫一个一号中带，给一点左塞，靠旋转来，看着啊，靠旋转，哎，细位啊。那么这时候我们看看八号球中带够不够打，宽宽长长啊，宽宽长长的话呢，咱们正常的一个高杆小力一推，控制好力量，看着啊，用力量去拿捏。哎呦我这球，老铁们啊，咱这故意玩一把双下行不行？别算我输啊，看着高杆啊。兄弟们，哎，感谢老铁支持，双击关注，谢谢。点个关注吧。